早赶回台南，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现身安平国中，在台南市长黄伟哲等人陪同下，准备投下神圣的一票。睡得很好，谢谢。谢谢。投票的心情有没有不一样？每一次的投票都很珍惜啊，因为这个是台湾得来不易的民主啊，我们都应该要珍惜民主，踊跃投票。前一晚南北跑，赖清德穿深色西装，搭配白色衬衫和紫色领带，看起来精神很好。走到投票所前，遇到熟悉的里长和热情民众。不想耽误民众投票时间，赖清德一度举手礼让，准备排队。领完票后走进圈票处，接着投票快速完成，随即走出投票所离开。被问到投完票的下一个行程，赖清德这么说：应该是会开会了，一连串的会议要开。今天风和日丽，是投票的好天气啊！我鼓励呢，全国父老乡亲都能够踊跃投票。展现台湾民主的活力。赖清德带着轻松的心情投完票，没忘了提醒民众珍惜手中民主选票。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柯文哲打着紫色点点领带和妻子陈佩琪一早现身金瓯女中投票，陈佩琪则是一身浅色洋装，两人看来心情不错。柯文哲、陈佩琪也跟着大家一起排队，一前一后完成投票程序。柯文哲还特别等陈佩琪投完票，一起拍完照才离开投票所。而柯文哲也强调不紧张。我跟你讲，我们这个平常心呢，睡得好。反正每天把每天该做的事情做完嘛，一样啊。然后每一个阶段再计划下一个阶段。那今天有带什么幸运小物？不有，没有这种，没有，我这种西医的没有这种习惯。主席应该也是睡得很好，因为他鼻子过敏哦，睡到都打呼了，所以我相信他是睡得很熟。而投完票究竟会不会好好休息一下呢？我把一些资料要读完了，先读完了。很多事要做了，家里要把扫再打扫一下，因为好久没有好好的把家里的环境稍微清洁一下。夫妻俩早早完成投票，但却不见子女陪投。柯文哲也笑说，他们睡得比较晚。那今天子女会出来投票？会，还没起床。究竟结果如何？柯文哲夫妻俩平常心看待，就看选民如何做决定。大家好，各位小来炸哈。侯友宜看到大批媒体笑笑打招呼，国民党前秘书长李乾龙、立委候选人林国春早在现场等候。投票日这天，侯友宜10点多抵达板桥国小，穿着休闲外套配牛仔裤，走轻松路线，一路上跟民众握手抬杠，展现亲和力。投完了。小朋友好。市长有带投票3宝来吗？谢谢，我们等一下会。就连排队也话匣子打开，警方、选务人员都能聊。大约1分多钟，侯友宜就完成整个投票过程。天气非常的晴朗，我心情嘛有够好的，佮看到咱的人民拢自动自发，一早就出来投票，展现咱台湾民主选举的过程如何纷纷扰扰，选后我们大家都一定要团结。今天我的幸运小物还真多了，我身上都满满的。咱热情的民众哈，一直拉着我的手的幸运符号，你看1个、2个、3个，把手上伤口当做投票的幸运物。会有一个分享前一晚跟家人们的互动。我3个女儿就买了一大包的盐酥鸡，就陪我聊天聊到晚上1点多。爸爸，你这段时间真的非常的辛苦，我们都以你为荣。投票完，我会到显办去看看我们最辛苦的同仁。不谈更详细的规划，不过板桥国小投开票所一大早也涌入不少民众前来投票。至于结果如何，交给选民决定。4立黄新陈海中新闻报道。